大家好，欢迎回到任我行天下。今天我们去看看西班牙北部名城，去西班牙必打卡的加泰罗尼亚首府巴塞罗那。巴塞罗那是西班牙第二大城市，仅次于首都马德里。其实介绍巴塞罗那的视频和网页不少，这里我们就讲些干货，介绍主要的景点和衣食住行攻略 tips。和上次的葡萄牙里斯本一样，因为好玩的地方太多，我们分2个视频来讲。这期上集视频介绍主要打卡景点，下一期视频介绍观景点、一些小众景点和衣食住行攻略。要说巴塞罗那最有名的地标，那肯定是圣家堂了。这座大教堂是现代主义建筑大师安东尼·高迪的得意之作，世界上最独一无二的教堂。这个高迪同学是加泰罗尼亚的骄傲，他的设计理念就是一个去简就繁，能搞复杂的一定不要搞简单了。圣家堂从外部的塔楼、墙面到内部的用光、雕刻、装饰，从色彩到形状，各种繁杂的细节，每一个细节还都有宗教或自然的象征意义。就因为太复杂了，所以从1882年动工到1926年高迪去世才完成不到1/4，到现在140多年了，还没完工。据说现在有了现代科技加持，可能会快点了，大概2030年可以搞完。全部完工的时候，圣家堂一共会有18座塔楼，代表耶稣、圣母玛利亚、4位福音书作者和12位使徒。圣家堂里面的设计用了很多自然光，天气好的时候，阳光透过巨大的彩色玻璃窗，从不同角度倾洒在教堂里面，很神奇又很美妙，感觉自己是在一个大号的万花筒里。教堂里面的立柱都是树的样子，是高迪同学对自然崇拜的体现。总之，圣家堂太有特色了，保证和你去过的任何其他的欧洲教堂都不一样就对了。说到高迪，在巴塞罗那还有好几个他的设计也是必看的。从圣家堂往西南走20分钟左右，就是有名的米拉之家和巴特罗之家。这2座楼都在格拉西亚大街上，就隔着3条街。当年的高迪同学风头正劲，先是给巴塞罗那的纺织业大款巴特罗装修，改造了巴特罗之家，然后另一位大款米拉看着眼红，也跟风请高迪设计建了个米拉之家。这2个楼怎么说呢？一般人看了以后，要么是喜欢的不得了，要么是觉得天下怎么会有如此逆天的设计。米拉之家主打的是一个波浪形的外墙，扭曲缠绕的铁条和铁板拼的阳台，反正整栋楼就看不见一个直角和直线。巴特罗之家的设计完全不同，但也绝对炸裂。外墙是龙鳞形状，斑斑驳驳，乱七八糟，屋顶也是个龙脊的样子，反正看着也是非常不正常。不过这就是高迪建筑的精髓，就是主打一个看似违背天理的设计感，其实充分运用自然文化和宗教元素，最后建筑本身还是非常实用舒适的。至于美丑嘛，这个大家就自己去评判吧。巴塞罗那还有个必打卡的景点，也是高迪的杰作，叫古埃尔公园。当年有个古埃尔伯爵在这里想开发个高档社区，让高迪来设计社区花园景观，结果后来项目烂尾了，房子只建了2栋，古埃尔就忽悠着高迪自己买了那个样板房。后来这里就成了个公园了。公园里的五彩斑斓马赛克的蛇形长凳，怪异灵动的高迪龙，还有奇形怪状的拱廊，到处都是高迪的手笔，绝对不会认错的。当年高迪被忽悠买下的那栋房子，他在里面住了20年，现在成了高迪故居博物馆。古埃尔公园因为地势比较高，在上面可以看巴塞罗那城市风景，一直可以看到地中海。当然了，巴塞罗那不光只有高迪一个看点，接下来咱们就先到老城区去逛一下。巴塞罗那的老城就是这一块地方，包括几个小区：拉瓦尔区、哥特区、圣佩雷、圣卡特琳娜和里贝拉区。其中里贝拉区南边的一块叫波恩，还有海边的巴塞罗内塔区。这几个小区里，哥特区是一定要逛的。巴塞罗那大教堂就在哥特区中心。这个大教堂虽然没有圣家堂那么显眼拉风，
但是毕竟是巴塞罗那教区的主教座堂，600-700年的历史，典型的尖顶哥特式风格，也是很气派、很有威严的样子。下午1点以前，教堂里面可以免费参观，还可以花个几欧登上塔楼，看看哥特区的城市风景。在哥特区的另外一个主要活动，就是在古老的小巷子里慢慢逛。哥特区是巴塞罗那最老的区，走在狭窄的石板街上，随处都会发现各种从罗马时代到中世纪的痕迹，比如这个有名的叹息桥，还有国王广场旁边的巴塞罗那大王宫、圣若梅广场、皇家广场等等都在附近。累了找个咖啡馆歇歇，吃点东西，逛个1天都没问题。从巴塞罗那大教堂往北走几步路，是一个叫吻墙的网红景点，很大一片马赛克墙，远看2个人在浪漫的接吻，近看是无数张当地人的爱和情感的照片，艺术效果拉满。再往北走几分钟，就到了老城的另一个打卡景点——加泰罗尼亚音乐宫。这个音乐宫不是高迪设计的，不过年代差不多，也是现代主义设计的经典。和米拉之家、巴特罗之家比起来，音乐宫的设计没有那么离经叛道，外面看形状还是中规中矩的，但里面装饰设计也是一个繁花似锦，色彩斑斓，细节震撼，视觉冲击还是很强烈的。音乐宫外面长廊的彩色马赛克的柱子也是一大亮点。哥特区和拉瓦尔区交界的一条街叫兰布拉大道，从北端著名的加泰罗尼亚广场一直到南端的哥伦布纪念碑。很多攻略上都说兰布拉大道是巴塞罗那最好逛的一条街。这条街确实熙熙攘攘，很热闹，而且设计的也有点意思，中间是步行街，两边是车道。不过这里真的就是游客一条街，小偷也不少，本地人基本不去的。如果是第一次去巴塞罗那，可以走一小段感受一下。兰布拉大道上有个博盖利亚市场，和马德里的那个圣米格尔市场有点像，卖各种新鲜荤素食材，还有火腿、香肠、水果、奶酪、橄榄油，应有尽有。这里还有很多小吃 tapas 的摊位，是个感受巴塞罗那人间烟火气的好地方。不过这里毕竟是网红景点，游客比较多，价钱也比一般小吃摊稍贵。其实巴塞罗那还有一个市场叫圣卡特琳娜市场，在波恩区，离巴塞罗那大教堂不远。那里规模小一点，但游客少多了，价格也亲民一些，是个本地人也会去买菜吃喝的地方。要想真的体会一下本地风情，可以去那里看看。巴塞罗那是个海滨城市，阳光海滩的体验也是少不了的。这里最有名的海滩就是巴塞罗内塔海滩，当地人和游客都会去的地方。当然了，热门的地方人也多，各种海鲜餐厅和酒吧夜店确实热闹。沙滩上有个地标雕塑，叫致敬巴塞罗内塔，4个大铁盒子堆起来，好像和沙滩有些违和，但确实非常显眼。不过如果真要找好的海滨沙滩休闲的那种，还是要到离城中心远一点的地方，比如南边的西切斯和塔拉戈纳都有不错的海滩，小城也很可以一逛。往北开1个多小时的滨海托萨，更是个风光旖旎的海滨小镇，很迷人的。好了，巴塞罗那的上集视频就到这里了。下一期视频我们会介绍巴塞罗那登高观景的好去处和一些小众一点的景点，当然还有旅游攻略，敬请期待。多谢大家观看，喜欢的话请点赞、订阅、评论、转发。